你哪会想？你哪会想？你想啥？兄弟，你是真想来弄我做代志？我只是让我们来成就这下这个清醒鬼。你要害这些哈？啊！你们畜生鬼哦！我求你啊！我这要告你，我这要告啊！你回来管啊！去告啊！要告大家来告啦！你安怎妨碍我的家庭？ 按照跟我翁同甘的，到时阵你想我想的清楚，要安怎去啊？发我交代，死狗，我才敢歹看。就算讲我的坐牢，哼，比起你这个小面刀鬼，我搁差真远嘞。可能到半天啊，看袂清楚你的真面目，也毋过我也无拍算要甲你的小鬼啊甲拆落来，因为我等你看。 看高冠廷，有一天发现你真面目的时阵，伊会冤枉你，到时阵你两个就会互相伤害，互相残杀。这对你两个来讲，这是上大的天罚，上大的比较。你这充满怨恨的、怨恨的潇洒货，冠廷明明就无爱你，你阁用一张纸甲伊绑掉的，无想要放手。 你叫啥人会当改变啥哈？我甲你讲啊，为着到最后，冠廷爱的人就是我，高家的媳妇嘛是我。啊，你迄个高佳佳，早晚嘛爱承认我才是因妈妈。我会替你好好管教，我袂让伊大汉以后变做你这款查某啦。你，老板，造势活动的机会哦。老板，歹势。 我俩没靠你啊，形容。欢迎什么代志啦？欢迎，拄则佳佳转来啊，啊，真想出来转来，结果伊讲啥物是我甲佳佳比走的，我拢毋知影伊在讲啥。我顶听甲佳佳留伫个高家，啊，结果嘞？ 你互外口这个小三来欺负咱早囝，你安怎做咱老爸啊？小姨，你欺负佳佳？有可能，我唔是甲你讲过啊，是佳佳家己走出去啊！啊，找无伊，我嘛是足烦恼、足紧张的，伊还袂转来之前，我拢伫做你难安的，拄则明明就是。 真正咯，伊总会来，啊啊！就甲我拍，算小算过我的头壳顶，算是有够笑鬼啦。你叫小燕啊？规日你即摆关上，剩高冠廷一个人尔啦。我家己来问佳佳，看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？唔免，佳佳无需要你这个爸爸低头的关心。 是你甲黄秋怡这只鬼引你们的，你让佳佳受尽委屈，那真正讲要算账，你这个爸爸才应该该死。你来伤到安尼啦，佳佳，到底是安怎啊？我无代志啦，爸，也是去关心你迄个伤痕累累的选情。妈，咱来走啦。佳佳，欣荣。 形容，你即摆一个人伫喺外面生活真辛苦，你也是搁把佳佳带伫身躯边，嘛增加你的负担，敢就一定爱把佳佳带走？咱敢真正袂当好好啊讲一下？佳佳毋是我的负担，该留伫国家，我才真正爱烦恼。你想嘛，我一定蛮是有烦恼。 你若敢阻挡我，把佳佳带走，我会用上残忍的方式来报复你甲黄秋怡。为了佳佳，我绝对袂阁当正。欣荣，欣荣，欣荣，我真正知影唔对啊，请你再给我一摆机会好无？冠廷，你好。
让伊走啦！伊的心都无伫遮，你甲伊留落来有啥物意义？秋雨，这是我甲新龙的代志，请你莫管。你是不是无甲我看你的目睭干呀？你莫乱啦，好无？秋雨，莫乱啦！我袂离婚的，新龙。我已经甲秋雨讲过啊，我袂阁再继续。伊即摆只是暂时待伫迄只，伊真紧就搬出去。我无可能放弃咱的婚姻，我无可能放弃咱的爱，我更加无想要失去你，失去佳佳。都请你给我这个机会，好好弥补你。我保证，我就算，我绝对袂犯同款的错误啊！公冠霖。听到无？听到你搁在哭无？我看你也反背伊哦，伊半暝就来找你讨命，卖搁三心两意啊！我法对待伊，无得靠这只鬼，会保庇你事业顺利赚大钱，这嘛不一定啊。心龙，爸，有一挂代志。不是后悔就会使改变的。麻烦跟小麻烦拢走啊！以后我给这个家就搁较自在啊！金心荣，你伫想袂到，你的事我输甲遮尔凄惨吼！